一月效应指的是如果股市在一月的时候上升，全年的表现很大机会都是向上。这个是因为很多基金经理都在一月的时候重整自己的投资策略，所以一定程度上面都会反映到资金的流向。刚刚过去的一月，无论环球股市定香港股市都表现得相当强劲，但是这样又给到什么启示我们呢？其实投资者除了可以参考一月的表现，还有很多其他不同的数据可以参考的。就好像我们的 GoWealth 自动投资顾问这样，它就是融合了安联投资的数据库，令到投资者可以看到未来五十年的不同市况预测，令到你可以拿到一个专业的投资建议。至于2023年怎么看，我们也为大家准备了三间不同的基金伙伴接下来对2023年的三大市场观点，即刻去到 GoWealth 右上角的灯胆 icon 了解更多了。